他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是，他有跨界的本事，他是同时是国文老师，又是生命科学学科中心的咨询委员。那我们现在这一场呢，就请刘桂光老师进行他的论文发表。谢谢王老师。各位在座的教育先进，大家午安。我要试图打败孔子所以各位如果都要睡着，我就胜利了。我这2年接了这个行政工作，也很多人会问我为什么要接行政工作，因为现在大家都不愿意接。其中一个比较严肃的理由，当然是因为我信仰儒家。可是拿出来讲，大家也不愿意听，只有在这里你们大概听懂一点。所以其实儒家对我的影响是很大的。再来，我等一下怕我时间来不及，所以我先感谢。今天我在这里分享，我要当然特别感谢我的老师杨祖汉老师，老师给我的很多的学术的引导，最主要是身教，所以对我的影响很大。再来就是生命教育的部分，是谢谢孙孝之老师，因为他在台湾在生命教育他架构了高中的课程纲要。那我今天的分享主要是用他带领一些老师教授做的课程纲要、课纲来做分享。再来就是我要分享这样的主题，是因为其实我认为不管我们再怎么争取文化教材成为必选修学分，不管我们教的再好，我想反对的人一直会反对下去的，大家不用太担心不怕没有敌人。那我倒是不愿意站在敌人或者是战友这样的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而是想说，如果这些东西是好的东西，那我们能不能够化敌为友？我们能不能够超越敌我的这个对立面，能够在一个更高的角度去看？那甚至假设有一天我们真的失去了战场就是没有这个课了，老师能不能够再把《论语》放在你的教学当中？所以我这个等于有点是非正式的课程的想法，或者是希望重新包装从生命教育来教《论语》的这样的想法，所以才有这样的一个思考。这个什么是人格统整跟灵性发展？这个是在生命教育的课程纲要里面第7个核心能力。各位老师如果手上有这个手册，可以看一下第42页的最下面。那有些老师可能对于生命教育稍微陌生一点，所以我就简单的带大家看一下第42页的讲义里面，我最下面的附注有提到这个高中的生命教育课程纲要有7大核心能力。那么就我个人的理解，第7个人格统整与灵性发展，它其实是统整前面的7大核心能力，包括谈到哲学原生、宗教原生，包括谈到生死关怀、道德思辨，还有一些生命与科技伦理的议题，甚至谈到性爱婚姻伦理。他要完成这些能力，最后的那个背后的动力就来自于人格统整和灵性发展。那我们从抛开生命教育的课程纲要，我们简单讲人的身心灵架构，这大概大家都能够接受的这样一个架构。那既然人存在着这样的一个架构，可是我们又是一个人，我们如何从一个完整的人的角度去看这3个，那就需要去谈到统整跟发展的问题。那很多人会纠结在这个名词上，说灵性是不是西方宗教？那我个人其实比较不从那个角度去谈，因为在高中生来看，你要去谈这样的议题，对他们是很沉重的负担。那我们能不能够从简单的身心灵架构带他们去慢慢理解？我想身他们比较容易，心大概也模模糊糊，到灵就已经大概很难掌握到重点。所以如果再谈更深的问题，对他们是比较困难的。但是这样的东西确实我们能够感受得到，我们受到很多外在的诱惑，受到很多意见的影响。现在电视有各种政论节目的存在，其实表示它是有影响力的。所以这都是让我们生活里面常常遇到很多混乱、很多不平安的种种原因。在这样的情况下，所以我们需要做人格的统整跟灵性的修养。那所以简单的讲，用我们或者是中华文化或哲学的角度、中国思想的角度来看，
比较容易理解的说法就是，如果我们能够做到知行合一，它就是某一个层次的人格同质跟灵性的呈现。那它是不是圆满呢？当然还没有，因为这是一个不断发展的过程。但假设在那个当下你能够做到知行合一，那大概就是某一个对于灵性发展的一个感受、一种体验、一种掌握。那我讲知行合一。是以王阳明在谈知行合一的概念，就是在念头上，我的文章里面引到，其实在你一念萌发之际，就已经在做良知的判断，做知行合一的功夫的这样的角度去谈那个人格的同质跟灵性的发展。好，那因此我要从这个地方来跟大家谈说，为什么要谈人格同质跟灵性发展，而它跟伦理是必须要是连接在一起的。在那个就是这个河南陈氏遗书里面有一段话讲，其实这个就是见猎心喜的成语了。那么这个猎就是那个明道，明道他说啊，这个他小时候喜欢这个田猎，这是古代的休闲活动。那他自己就说，他跟着那个那个周敦颐在学习的时候，他就自我反省说，跟着老师学了之后啊，学了一些修养的功夫之后，就发现自己呢已经戒除了这样的这个嗜好，因为这个驰骋田猎，令人心发狂，他觉得他可以戒除掉。结果老师提醒他呢，何言之隐也，就是话不要讲的这么容易，这么简单。那事实上这也是我们的问题，就是我们常常讲久了，讲多了，我们觉得我们知道了，那无形中我们就以为我们做到。那实际上你知道，你讲得到，你未必做得到。那这就是我们常常发生的问题。那所以老师提醒他，但仔细潜以为法。知识潜藏在你心中，你只是透过知识的学习，你只是透过事件上的见解，你以为你已经做到，实际上只是隐藏起来了。那么一日萌动，复如前矣。那结果呢？结果经过12年之后，他有一天傍晚，他回到家，回家的话看到田猎，他不觉有喜气，这是他注本里面有写啊。他16、17岁的时候好田猎，12年，各位看到28、9岁的时候，他在回到家的这个田野间看到田猎者，不觉喜气，他突然觉得就是脸上露出了微笑，为什么？因为他觉得这个很好玩，就很不自觉的被诱发起。所以从这样的一个小故事，其实可以告诉我们说，这个人格同整跟灵性发展，它重要的意义在于，如果《论语》它代表的是一个生命的学问，那它如何内化到我们的生命当中，而不只是在知识见解上去做理解。好，那《论语》里面的学，其实它的层次，第一个层次就是最简单，就是一个学习，那个知识的学习。可是更高的层次应该是道德的觉知、自我的觉察。那这样的东西才是我们应该去带领学员去往那个方向去走。可是我们现在显然都只是在考试，所以据我了解大概绝大多数的国文老师都是在考前3天到1周把进度赶完。那很多都是这样在教，那就是知识性的见解。那我为了要试图去改变这样的现象，我也找了几位老师，我们写了不一样的这个教材。我在文章里面的注释也有提到，就是这一本文化教材。那我的想法就是把所有老师能讲的、解释的，通通写出来。那老师到底要讲什么？所以老师不能再从知识上去教，不要在知识上去讲解，而是怎么样透过文本带学员去做生命的深度的思考。那更进一步要带学员去做实践。所以我的课，我的这个《论语》跟人格同质力量是会有一个实践的历程。它不只是在知识上的理解，因为那只是第一步。如何内化到他的生命当中？透过外在的生活实践内化到他生命当中，这是我的想法。好，那人格同整跟灵性发展的课程纲要其实是在高中的生命教育里面，它是一个选修。那在生命教育的课程规划里面，有1个学分的必修，大部分的学校都放在高一开1学期，那大概就上一些课程。那后面有7个选修的核心能力，几乎没有学校在开这样的课程，所以这个目前只有课纲在那个地方，我还没有看到哪个学校，大概少数教会学校有在做之外，一般学校大概不会做。那我自己在松山高中，教书，那我们未来会把这些课程陆续的放在我们高2、高3的课程当中，所以未来松山高中会有5个学分的生命教育课程，除了高1的1个学分之外，高2会有2个学分，高3会有2个学分，这样总共5个学分。未来我们就会上到这样的课程。那这个里面呢，我把它简单整理成几个重点，就是大概这样的东西。那整篇文章也是在这些架构上去做回应。
第一个就是强调身心灵的整合，那这是人格同整灵气发展最终的目标啊。那这里面的内涵就是要知行合一，而是在内容上啊，就是你的这个行还不就落到外在看得到的行为，就已经是太来不及了，已经是来不及了，你只能做事后的反省。可是真正的知行合一是在行动未发之先，就已经先做一个内在的反省跟整合。那这样的过程其实不容易的，所以要在日常生活中去培养为善的勇气跟感同身受的能力。那这里面它其实代表的一个很重要的意涵，就是生命当中不是只有自己的存在，那有一种共好的存在，有一种给予利人利人、给予达人的这样的情怀的存在。那因此这里面就要去谈爱跟被爱的能力，爱跟被爱的能力。那其实，在《论语》里面，好像大家觉得好像《论语》不太谈这个东西，可是如果我们仔细的去检视它，我们如果不是那么在乎“爱”这个字出现的频率跟次数的话，那它很多章句的背后是有很多的爱存在的。那我也从这个地方去做理解。那可是，在爱跟被爱这个能力培养的背后，其实是要去培养这个体察痛苦，所谓的同理心这样的能力，然后培养与之共处的能力。那不管是自己的痛苦或者别人的痛苦，你如何能够去感受这样的痛苦，然后你才知道其中的处境跟困难，你才能够有爱的能量或者被爱的这样的情感。其实爱跟被爱其实是非常重要，因为如果有爱而没有被爱，其实爱是没办法流动。所以要有爱，也要有被爱的能力。那通常我们讲被爱的能力，其实是一个比较难理解的东西。我讲一个故事哈，就是有一年我跟一群桃高的老师，我们在做导师班级经营的一个成长团体。那有个老师他就在分享他一个带班的困难是，他班上有一个单亲家庭的小孩，那家庭状况不好，他就为他想了很多办法，包括帮他请奖学金，照顾他，然后甚至去帮他准备便当。可他说，第一学期这个孩子就是一直抗拒，一直不想理他甚至拿了老师便当也连谢谢也不说那他就觉得很难受，讲一讲他就那个很伤心就哭了。那我就用这个来跟他说，我说老师你有爱的能力，可是孩子有没有被爱的能力？孩子如果没有被爱的能力，他是不能接受你的爱你能不能改变方式？从他的角度来看，从培养他被爱的能力的角度来看所以他慢慢的用一种间接的方式，用一种不那么密集的那个爱让人窒息的那个感觉去退守回来。那么到后来他就跟我说，孩子毕业的时候是写卡片给他，拥抱他中间一直在改善当中。那讲到最后他也是哭了，为什么呢？因为他说孩子告诉他说，他为什么一开始拒绝老师？因为他从小到大没有老师对他这么好过，他觉得不可思议，他觉得有问题所以他是没有被爱的能力嘛可透过老师这样的一种把空间距离拉开之后，孩子变得不一样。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透过这个例子让大家体会这个被爱的能力的重要性。那再来就是当我们有了这些东西，可能还是停留在知识或者某一部分的体会上面，那就需要不断的持续的更新，不断的持续的精进，不断的向上提升，然后最后要势必遇到更多的困难跟挫折，所以最后要做到一种毅力跟坚持，做到知其不可为之的那样的一种终极的生命态度。那这个地方我的理解是，知其不可我觉得需要做一点点说明是，如果我们认为不可能，我们为什么还要继续做下去？所以我通常告诉学生说，常常比较多的状况是别人认为不可能，还是你要有一个信念，你要坚持去突破，去超越那个困难。那大概是生命教育几个重大的，在人格同整跟灵性发展里面几个重大的议题。好，那我就用孟子讲的仁者人也。所以假设一个身心灵同整的人，代表一个内涵就是一个人的话，那么这样的一个概念就变成是在生命教育谈人格同整跟灵性发展里面最重要的概念，就是以《论语》来理解，就是培养孩子达到一个人人君子、圣人的境界。当然，那是一个最终极目标，我们往那个方向去走。好，那也就是孔子讲“七十从心所欲，不逾矩”。好，那为了帮助大家理解，我就画了这个图，这图放在最后我的文章的最后一页。那这个就是人格同整跟灵性发展。刚刚我们讲到的部分，就是人格同整、身心灵的同整那它显现在生活当中的内在、外在，我们看得到的就是知行合一。那我们的身形就是去体察痛苦那个与之共处爱人爱己。那心智的部分就是
这个身心灵这3块。那这边是同者，然后良知的培养、感同身受力，然后自我超越，大概是画到这样一个图。那这样的图呢，其实因为时间关系，我没办法详细的讲解。所以如果老师你透过这个图去对照我的文章的内容，大概比较容易帮助你了解。那如果你想要进一步去看完整的课纲，你可以到罗东高中生命教育学科中心的网站上面应该有，或者你就 Google 一下，我想现在很容易找得到。好，那《论语》呢，《论语》的这个我对《论语》的理解是用王思光先生《中国思想史》的中国哲学史的概念，就是仁义礼3个架构。仁义代表《论语》的核心架构的话，那么这个义义者义也代表一种内在的反省那礼代表外在的言行外在的言行规范。那事前事后，其实知行合一，我们当然最高境界是在事前。但如果真的没有想清楚做出来，能够事后反省也弥足珍贵所以事前事后的反省都很重要。然后我一直认为《论语》里面谈到的一种生命自我的节制原则可是这个我没有想到很棒的词所以我暂时用这个自我节制原则。那我最典型例子，刚才黄老师也提到，就是那个克己复礼克己复礼。那克己复礼一般都把克解作克制，克制。可是我一直觉得解作克制，都有一种被动的感觉，好像我需要靠一个他律、法律规范来帮助我克制我自己。所以我后来跟曾昭旭老师我们在写课本谈到用能这个字，把克己做能，我能够使自己去做到自己督促自己成为一个仁德的君子。所以那个能展现的儒家内在生命的那种主动性那当然这个都可以讨论，只是我还在思考当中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原则底下，我们可以让自己逐渐的统整成为一个仁德的君子。好，那我现在把这刚刚那2张图把它放在一起，那我就觉得我个人的想象，我就觉得《论语》跟人格统整的整个课程纲要，它是完全的可以扣合在一起。那当然里面需要有一些解释，有些解释那比如说知行合一，如果我们能够在事前做好反省，那么它等于在提升我们的灵性。那假设我们在事后做到很好，当然就是一种提升。假如做不好，我们有反省，能够再回馈到身心的统整，它就是一个持续，也是一个持续更新的过程。所以是这样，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想法。我把这2个图扣合在一起，那这也是我整篇文章的重点。好，那接下来我们就逐一的来讲，比如说讲到身心灵的整合，讲到知行合一，其实就需要促使自己去回到一个作为一个人当该有的那样的一个样子。好，我的时间不够，那这些都跳过去了。就是我分的段落，一个主题一个主题的回应。那我一直认为这些章句只是拿出来做一个参考，《论语》还有很多东西是可以回应的。那至于说这样的内容跟这样的标题是不是能够完全扣合，那需要有一些义理解释跟讨论。基本上我采取开放的态度。早上谢大明老师跟等一下侯老师会分享到的，就包括杜维明教授的观点。基本上儒家的《论语》它是一个非常开放的东西因为开放我们才能够谈这样的角度来谈这样的东西。所以我认为这些章句大家都可以来做讨论那我就跳过去了。我还是以这段话二程书里面的这段话，他说：“今之学者，唯有以义理养其心。”就大家都在知识文章上做讨论，包括我们今天在学术上做讨论，都是在这里。可是呢，你要讲到生活里面的生活里面的这些东西，其实皆所谓的，表示其实我们很清楚，儒家有很强烈的实践性格，但是我们到现在到底有没有带领学生在做实践，还是只是在做知识上的教学考试的应对，这是我们要去深刻思考的问题。然后这就是文章里面引到，就是要从一念发动处就要开始去思考，这是讲到灵气最精微的地方，应该在这个地方。宋明理学比较用机那个字来谈这样的一个细微精微之处今天没有时间多谈。其实我写完之后，我又想到我们杨老师在谈那个古武风那个无限性的概念，跟那个陆象山讲宇宙性的概念，其实我觉得也很像灵性这一块也许我们没有那样的名词，可是内涵是一样的。那接下来我们就用了6个方法，6个原则，带学生在生活当中去做实践。那我们也写了一本书，叫做《比考第1名还重要的事情》。各位老师有兴趣也可以看那本书那我就不讲，跳过去。那各位都教过这篇文章那大家就很清楚了解，其实作为灵性发展或者深造道德，其实没有什么成功的一天。我常问学生，你在有生之年，你可以找到你的生命意义吗？
那答案通常是找不到，可是我们都清楚，我们有生之年，我们都一直在寻找生命意义的这条路上。那这样子就是非常重要的意义。那最后很多人还是问我，到底人格同整灵气发展有什么样的作用？那就这样的小故事。那伊川先生在病危的时候，他的学生去看他，那学生就说：“老师一辈子的用心啊，就在这个时候呈现出来它的价值。”没想到伊川先生说：“道着用便不行。”所以没有任何的现实的目的，没有任何额外的要求啊。那学生还没有出去这个伊川就过世，所以我想这段小故事其实是很值得我们去思考的。好，那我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陆光老师哈。